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学习第四章足部保健推拿法。首先我们学习足部保健推拿法的定义。足部保健推拿法是运用特定的推拿手法，有效地刺激足部特定反射区，达到增强机体免疫能力、健身防病、延年益寿为目的的一种保健推拿方法。足部保健推拿法概念中讲到，有效地刺激足部特定反射区，怎么样才能有效呢？这里呢，我想重点强调两个方面。第一个方面强调的是手法技能。足部保健推拿法是用特定的推拿手法刺激足部反射区，所以说有了过硬的手法技能，才能保证足部保健推拿效果。第二个强调的是反射区的位置，反射区的定位呢一定要准确，只有把这两方面很好的结合起来，足部推拿才能收到较好的保健效果。我们学习足部保健推拿，首先需要熟练掌握足部的骨骼结构及解剖标志，这样才能为我们准确定位反射区打下坚实的基础。反射区位置是否准确，直接影响到足部保健推拿效果。所以我要求大家对足部骨骼结构及解剖标志要烂熟于心。下面我们学习第一节，足部骨骼及解剖标志。我们先学习第一部分，足部骨骼。请大家看图，足部骨骼共26块，分为腹骨、趾骨、趾骨三组。我们先看腹骨，请大家仔细看图。腹骨共7块，分后中前3列。我们先看后列，后列呢包括根骨和距骨2块骨骼。根骨位于足根处，是足骨中最大的，后端向下突出，称为根骨结节。距骨位于根骨的上方，高出其他的腹骨。接下来我们看中列，中列为位于距骨前方的足舟骨。足舟骨呢，它位于距骨与3块楔骨之间。好，下面呢我们看前列，前列共有4块骨骼，分为3块楔骨以及根骨前方的头骨。前列的3块楔骨自内向外依次为内侧楔骨、中间楔骨、外侧楔骨，有的书上说的是第一楔骨、第二楔骨、第三楔骨，以及根骨前方的头骨。所以呢共4块骨骼，这是足部的7块腹骨，包括根骨、距骨、足舟骨、3块楔骨和头骨。下面呢我们学习第二组，趾骨。趾骨呢共5块，请大家看图，
指骨在足部的中部，自内向外依次为第一指骨、第二指骨、第三指骨、第四指骨和第五指骨。每块指骨又分为骶，骶指的是靠近足跟的一端，体以及头，头指的是靠近足趾的一端，三部分。下面我们学习的是指骨，也就是足趾上的骨骼，请大家看图。指骨呢共14块，包括足拇指两节，分别是近节和远节。为了方便记忆，我们说与指骨相邻的为近节，末梢的为远节。我呢以手为例，给大家讲一下近节和远节。大家看我手拇指，与掌骨相邻的为近节，末梢的呢为远节。第二指到第五指各三节，共12节。每个足趾呢分别是近节、中节、远节。